哒哒啦啦哒啦，你的身影忽远忽近，为何感觉？那你的意思是跟女生聊天比做实验还难？我的意思是，那边没有我喜欢的女生。那那边没有，哪边有啊？不会的，无谓的，笃定的勇气，一段空白的记忆。你说相遇的概率是0.52%，但在我看来明明是100%，所以咱俩注定相遇。这鞋带是你 N9前帮他系的啊，他一直不敢解，留到现在。该把往事唤醒，或把所有忘记，绝口不提曾有过的亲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陪我吹风淋雨，我们的心隔多远距离？当冒险。吴所谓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茫茫人海，谁能代替？争吵过，拥抱过，深爱过的你，那空白的记忆就沉入脑海里，淹没了我像汹涌的潮汐。该紧闭我双眼，或背叛我的心，忘记过后该如何面对你？大家好，我叫祖玛，就是吐球的那个。我是南安的好朋友，也是你们高动的头号粉丝。无所谓，我是你粉丝后援会的管理员。需要真爱的勇气，等待着谁来开启？那空白的记忆就沉入脑海里，淹没了我像汹涌的潮汐。该紧闭我双眼，或背叛我的心，忘记过后该如何面对你？忘记过后是空白的记忆。哒啦啦哒啦，哒啦啦哒啦。无所谓，对不起，我不能让你为了我放弃梦想。你一旦改变了，你就不再是我爱的那个无所谓了，所以，我只能任性的离开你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从今天开始，请不要再来甜品店，也不要关心我、帮助我，一切到此为止。爸，谢谢你对我的指导。少昂现在越来越好了，红中花园进展的也很顺利。空中花园一旦解决了资金问题，开始大范围的推广和应用，千家万户的居家条件就都会得到改善的。到时候我们这个社会就真正能实现人与自然和谐共生了。不要告诉他，什么吧？不能让他知道。
谁呀？陈州。陈州怎么了？千万不能让他知道，他会阻止你。阻止什么呀，爸 NCC， 他会阻止 NCC， 他会阻止 NCC， 他会阻止 NCC， 他会阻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人阻止。没事了吧？好了好了。咱回去了啊，爸。不行，不行，CC 不能投产，绝对不行！CC 绝对不能投产，不，绝对不行！老陈，老陈，醒醒！你醒醒，老陈，没事的，噩梦，没事，老陈，是做梦。来，我扶你起来，喘口气儿。没事儿，我给你倒杯水啊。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我岁数大了，这心里啊总是放不下。没有什么放不下的，空中花园有高木盯着呢，您呀就好好在这里安心的养病。嗯。哦，对了，高木这2天一直没来，那边情况怎么样啊？您放心吧，高木县是商欧的老大，他一声令下，所有人都得听他的。来，扶您靠一会儿。哎，慢点啊。哎，好，再往后一点。老陈，我看你啊气色好多了，要不然我出去给你买点水果。好。想吃什么？你买什么我都爱吃。很快就回来啊。哎。楠楠。啊。周尔文身边有你，我就放心了。只要他日子过得开心，我这辈子就没有什么遗憾的了。我知道了，那我去了。嗯。你来了。陈老师找了。坐。太累了就回去休息吧，这儿有我呢。你现在公司有那么多事情要忙，这种事情交给我吧，我没事儿。我不放心你。我当时真的不应该自作聪明，但是我不知道自己怎么想的。别想这些了，换做是我，我也会告诉他的。现在都不知道他人在哪儿，也不知道他有没有什么事。不会的，他就是需要一点时间。陈老快没时间了。
这是什么？一种矿石，也是我的平安符。小时候，我爸经常出差，没有时间陪我。每次他回来就给我带好多东西，我最喜欢这个。一看到它，我就会觉得心安。送你了。我爸生病之后，我一直带着它，好几次都转危为安了。嗯。可是我爸现在生了这个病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相信时间是最好的安排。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周尔文一定会想明白的。我去看看陈老。喂！谁呀你？这里不能随便进的。我找李厂长。不管找谁，我这里没有预约登记的，一律不能进。你们之前不是已经停止生产了吗？怎么机器又开始运作了？胡说八道呢！谁跟你说停止生产的？没有的事儿啊，没有的事儿。那可以麻烦你帮我转告给李厂长，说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找他了。我跟你说了，不管找谁都要提前预约。李厂长又没有事先跟我打招呼，不能放你进去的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喂，等等我呀，走那么快干嘛呀？我们已经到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陈州帮助上欧，利用龙溪化工厂暗箱操作？我目前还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但看起来的确很可疑。要不是有做什么违规的事情，怎么会看这么紧呢？我现在连厂都进不去了。这个龙溪厂的工人一般都以化工厂为生。等我旁敲侧击问一下，看他们到底在搞什么名堂。好，注意安全。放心吧。哎，不用猜，就知道周尔文打给你的吧？你要是把你的小聪明耍到这些事情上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功夫陪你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呀？他们两个在做核酸，你们快点过来。对。走！哟，他们跑了，你们赶紧过来啊！你让我去哪儿啊？跑就行了。去哪儿啊？这面。喂，你放手！你干什么呀？疯了你！你听我说。说什么呀？刚才。哥，我刚才在拍照呢。抓住他们！就是他们俩，别让他们俩跑了！围住他们！别让他们跑了！就是他们俩！亲爱的，你怎么每次出来都不给我面子呀？你们两个来这儿干什么的？带我女朋友旅游，你说干什么的？谁是你女朋友啊？宝贝儿，咱别闹了，行吗？少跟他们废话，看看相机里到底拍了什么。哎，干嘛呢？再往前一步，别怪不客气啊！拍什么？拿出来让我们看看，怎么了？等一下，你们有什么资格看我相机啊？你们也没权利乱拍照片啊！我是国际环保组织的志愿者，专程过来调查你们厂的。你是志愿者？没错。照片我可以删掉，但是总得给我个理由吧。就是这边，抓住他！拦住他！好。
违背指令要放响是吧？工作。你觉得你们这样做合适吗？少废话，到保安室再说。团长，3强就是这个人，还是吵着要见你。他就是你们说的摊子啊？就是他。你是哪个厂派来的？你不记得我没关系。陈州你应该熟悉吧？陈州，哼，当然熟悉。你跟陈老什么关系？他是我父亲。哎呀，失敬，行，哎呀，感情你是陈老的儿子。哎呀，陈老可没少帮助我们，我跟陈老我们是忘年交啊。哎呀，没想到，陈老啊，小陈老啊，不是，小陈先生啊，赶紧到我办公室喝杯茶啊，走。不必了，我今天来是为了要求证一件事。什么事你说，只要是陈老的事，我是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这封信是你寄给他的吧？是我没错。你看平时陈老啊都深入浅出的，我们根本就联系不上陈老，所以没办法了，才出此下策。我们还想着呢，不定哪天呢，陈老呢能够到我们这儿来做亲临指导。没想到，陈老把您给派来了，可能要让你失望了，因为我和他不一样，不会因为这一点蝇头小利而放弃做人做事的底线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这些还不足以说明问题吗？是，不好意思啊，拿这点钱给陈老作为答谢，确实少了点儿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么多年来，陈州一直在帮你们改进技术？嗨，这些已经算不上什么秘密了。要不是陈老在，这次停产之后，我们厂估计得有1半人要把饭碗丢了。这怎么说啊？瞧，瞧瞧，这儿，哎呀，瞧瞧，这 NCZ 停产之后呢，全厂就陷入了停顿，原料就一直这么被荒废着。这老板啊，差点就遣散员工，申请破产了。陈老在这个时候给我们提供了一剂良方，他无偿地提供给我们一项新的技术，以至于我们在受到危机的时候能够承受最小的冲击。这个就是延绵材料的最新应用啊？利用这些闲置的原料，从功能用途转化为普通的农用，照样可以实现经济效益啊！这个陈州还真是深藏不露啊！那是当然。这陈老啊，他可是我们龙溪镇的大善人呐！对。如果你们需要的话，我可以帮你们好好宣传宣传，这样应该可以提高你们的订单量。这可就好，这可再好不过了。实在是对不住啊。我们大家伙都有些冲动，也希望2位能够谅解一下，因为毕竟现在这个同行竞争很厉害。就拿这隔壁几个大工厂来说，啊，隔3差5的派人到我这儿来打探消息。哎呀，这真的是不得不防了。整个事情就是这样的，自始至终，陈老对我们都没有放弃，为了我们的革新技术，他不求回报。你说这点钱跟陈老的奉献比起来，这算得了什么呀？哎，你就收下吧。不，他都没收下这些，我更不能收了。哎呀，我们是朋友啊，就表达一下我们的心意嘛。留给需要用的人吧。是啊。陈老以前也是这么说的。最近他老人家怎么样了？我这儿还有一些难题得跟他请教呢。他最近身体不太好。啊？哎呦，我说怎么跟他老人家一直都联系不上呢？怎么样，没大碍吧？没事。你们呢？遇到什么样的问题了？哎呦，哎，你们干什么呢呀？你们，哎，你们到底这不能进来！
没事吧？赵，关于陈州的事，可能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李厂长都已经告诉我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他们这里遇到一点技术上的问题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帮上忙。哎呦，那太感谢了！哎，谢谢！哎，请啊，来。差不多了。啊，能融到一起了。如果推测无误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这个逆向合成法实在太了不起了，成功了！成功了！成功了！终于成功了！哇！怎么了，赵？我得赶紧回去一趟，陈老病危。啊，陈老到底得什么病了？肺癌晚期。小陈先生，你把这串珠子交给你父亲好吗？希望保佑他老人家平安。谢谢。之后再向你们解释。陈老对我们这么好，我们龙溪厂真是无以报答呀。老陈，你别吓唬人，老陈。来，我看看。周尔文，准备手术室。很遗憾，经我们的确诊，癌细胞已经扩散了，病人的病情急剧恶化，你们家属要做好心理的准备。我是周尔文。你既然已经认出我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消失了这么多年？你为什么要瞒着我这么多事情？为什么？我知道你一直暗示我空中花园的替代方案，我也知道。你视科学如命，可是你为什么要拿它做出这种事情？你现在马上起来，给我个解释！喂！
们离开的这段时间，老陈的身体越来越糟糕。他每天晚上在梦里都会喊你的名字。高木想让老陈到美国去接受治疗，那样或许还有一点希望。但是他就是不想去。他就是想在自己生命的最后一刻还有机会见到你，可是你连见他都不想见。我去了一趟龙溪，我弄清楚了一些事情。虽然 NCZ 是他创造的，可是打从一开始，他就知道这项技术存在缺陷，而且他从来没有支持过 NCZ 的投产。因为这件事情，他还亲手毁掉了他在实验室的所有信息。到了龙溪镇，我才知道，他还帮那些老旧的工厂革新生产方式，投入新的技术。所以老陈一直在千方百计的帮助 NCZ 的受害家属，对吗？是。老陈是个好人。别难受了，老陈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是我父亲犯的错。陈老做的一切都是在替我父亲赎罪，该说对不起的应该是我。你以为你几句道歉的话，就可以替高怎样赎罪？就要记住这一点。还有，离我远一点。这是你要的高栋公寓监控视频。万总果然雷厉风行，办事是真的效率。我真替高木感到可惜。你说他惹谁不好，偏惹我们的薇薇啊？不急，你要的东西在这儿跑不了。在此之前，我们还是先来完成我们的君子协议。都说是君子协议，非要落到纸上吗？我既然答应给你大贺10%的股权，你还怕我不给啊？倒不是怕，是不信任。薇薇，你是不是有点过于不信任我？你要知道，咱们两个现在是一条船上的人。过河拆桥的事情你也不是没干过。我明白了，咱们的首要任务啊，不是要签什么合同，而是要重新梳理一下你我之间的感情。
还记得我曾经说过什么吗？当咱们成功那天，我会献上红酒和鲜花。现在咱们又只有一步之遥，我很迫不及待。这个蛋糕是我专门找顶级的甜点师为你定做的。万伟，说实话，这么多年了，我一直没有办法忘记。我承认我以前很幼稚，真的很幼稚，我受不了你给我带来的压迫。但是我现在想一想，你都是在帮我，你教我成为一个男人。我不瞒你说，我赵忠飞能有今天，你有一半的功劳。先吃蛋糕。赵忠飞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这点骗小姑娘的手段还没长进。别忘了，你还是不了解我。我最讨厌男人公私不分，你这么做只会让我觉得你很没种。所以赵总，还是尽快在这份股权转让协议书上签字。签了这个，你想要的就都是你的。很好，不过还是谢谢你今天准备的这些东西，只是可惜，我现在已经不需要了。只有这个，才能带给我真正的安全感。万伟。我真的觉得你挺可怜的。你又何尝不是呢？再试一块。你们俩。嗯。爸，我有点想不明白了，为什么呀？
再坚持一下，紧一点。哎，高董，结果是融资失败，今天累得不得了，怎么办？立刻把我的股票抛出去。确定要这么办吗 ？K 计划必须保住。招集团推出的 K 计划有关高层涉嫌海外盗窃并纵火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咱俩终于可以瞑目了。果然听到有没有回啊？上欧终于要完蛋了。哎，您看这新闻上这股票走势啊，这上欧要倒大霉了，活该。你看，这走势，我好像闻到了阴谋的味道。高木早前已经将空中花园所在的碳素科技进行质押，采取回购式的融资手段，极力推广 K 计划。可是，在这个节骨眼，却爆出这样的重磅消息，那这样一来的话，高木一定会抛售股票。对，不仅是高木，股民也将抛售自己手里的股票，而幕后的推手将高木还有股民的股票大肆买空又卖空，股票将造成断崖式跳水。哎，不是，等会儿，那这不就是我说的这上欧要倒霉了吗？但幕后的推手将会获得一切。所以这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呢？高董，撑不住了，不可能。人呢？人呢？报案的人说，万总已经在昨晚上收拾东西离开了。高董，有人在会议室等您。这儿的风景是真的好，这果然人站得高才能看得远哈。果然是你，想不到，想得到，只有你才会这么卑鄙。卑鄙？笑话！我怎么卑鄙了，高木？啊？我不过就是在股市上耍了点手段，没点手段怎么成大事啊？我犯法了吗？一个 K 计划至于这么大费周章吗？你错了 ，K 计划只是一小部分。高木，咱们都不是法国时的学生了，人在成长，眼界不也得长吗？我要的是这个，你不接受也得接受。我接受。父债子偿，天经地义。不过赵仲飞，我得提醒你一句，这个位子不好做。你要是掉下来了，可没人能接着你。就像你现在这个样子啊，高木，我都开始可怜你了，真的。这怎么说，上欧也算回你手里了吧？啊？哦，对，这是你父亲的心血，你没法交代了吧？啊？不如这样，你现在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，我考虑把上欧这个空壳子还给你，如何？啊？太丑了，回头我送2条给你。
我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